This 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个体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Magandang gabi po sa inyong lahat. You are watching Cntv 菲中新闻台。今天是7月19号，星期一。Ako po si Candestan 陈静瑜。让我们看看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At narito po ang mga balita。菲律宾卫生部表示，德尔塔变异病毒已出现本土传播，尚待确定。The Department of Health assured the public that while there were local cases, there was still no confirmed local transmission of the Delta variant.中国驻菲律宾大使馆发言人就美国公司指责中国船只在南沙群岛排放污水答记者问。The Chinese embassy spokesperson answers questions on a report of alleged Chinese ships dumping waste in the South China Sea. 菲律宾上周末接收580万剂新冠疫苗。The Philippines has received 5.8 million doses of COVID-19 vaccine over the last weekend.东京奥运会开幕在即，奥运村内首次有运动员感染新冠。A week before the opening ceremony, coronavirus turns up at Tokyo's Olympic Village. 详细报道广告之后马上回来。Ang buong detalye sa aming pagbabalik. Don't change your channel, 请不要转台。Magbabalik po ang CNTV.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Panaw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了。Magandang gabi po sa inyong lahat. Kayo ay nakatutok pa rin dito sa CNTV. Ako po si Candace Ann, 陈静瑜. 首先带您关心今天的国内重要新闻. Narito muna mga balitang nakalap sa loob ng bansa. Philippine 卫生部表示德尔塔变异病毒已出现本土传播，尚待确定。The Department of Health assured the public that while there were local cases, there was still no confirmed local transmission of the Delta variant. 据菲龙网报道，菲律宾卫生部副部长维基尔表示，虽然本国已经录得数例德尔塔本土感染病例，但这一变异病毒在菲律宾的传播链尚未得到确认。卫生部7月16日上午通报，菲律宾新增16例德尔塔变异新冠病毒感染病例，其中11例为本土病例。11例本土病例中，2例来自首都区，6例来自北棉兰老岛，2例来自西维沙亚区，最后1例在首都区接受新冠检测，但居住地为棕榈树地区。维基尔表示，卫生部正在做密集的接触者追踪，以确定本土德尔塔变异病例的源头。其中一个方向是某人违反了边境协议，
及携带者逃过检查，并将病毒传播给了社区中的其他人。菲律宾疫苗小组成员及传染病专家索兰特强调了追踪接触者的重要性，以避免德尔塔变异的进一步传播。他也同意卫生部的观点，只有在相关证据支持下，他们才能发表本土传播这一言论，其中包括二级接触者也被发现感染这一变异病毒，或社区中的病例能够互相关联起来。菲律宾 OCTA 研究小组专家吉多大卫周日警告称，一旦德尔塔变异新冠病毒侵入首都区，菲律宾很有可能再次面临今年三月至四月经历的疫情紧张局势。截至目前，菲律宾共录得35例德尔塔变异感染病例，其中多数为返国的菲律宾公民或非海外劳工。Chinatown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中国驻菲律宾大使馆发言人就美国公司指责中国船只在南沙群岛排放污水答记者问。The Chinese embassy spokesperson answers questions on a report of alleged Chinese ships dumping waste in the South China Sea. 据中国驻菲使馆消息，日前，美国一家卫星影像分析公司发布报告，污称中国船只在南沙群岛海域排放污水。菲律宾一些人士据此指责中国。7月16号，马尼拉时报发表评论文章称，这家美国公司其实是由前阿基诺30政府时期的一名高级官员建立的，并同美国国务院签署合同，专门利用解读卫星图像来抹黑中国。同日，智库南海态势感知发布消息，指出有关报告漏洞百出，事实上卫星图片中检测到的叶绿素在海上到处都是。中国驻菲律宾大使馆发言人表示，有注意到有关报告，也注意到菲律宾政府高官质疑这个报告结论的真实性。中国大使馆对上述公司违背职业操守、捏造事实、对中方恶意造谣重伤表示强烈谴责。长期以来，包括该公司在内的一些反华势力不断制造谎言，炒作南海问题，其意图就是诋毁和妖魔化中国，制造仇华和反华情绪，离间和破坏中非关系，服务其自身的政治利益。这些反华势力已经形成了完整套路，先由某家外国机构发布编造的报告或消息，然后由不负责任的媒体散布假新闻，反华势力再利用假新闻对中国进行指责和抹黑。中国大使馆相信，谎言即使说了1000遍也还是谎言，最终会被理性的人们看穿。中方愿与包括菲律宾在内的南海沿岸国家一道排除干扰，共同维护南海和平与稳定。 Chinatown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菲律宾上周末接收580万剂新冠疫苗。The Philippines has received 5.8 million doses of COVID-19 vaccine over the last weekend. 据菲中网报道，菲律宾疫苗事务负责人卡利托加维斯、卫生部长弗朗西斯科杜克、总统企业顾问康席商等官员7月16号早晨在尼诺阿基诺国际机场接收115万剂阿斯利康新冠疫苗。据悉，该批新冠疫苗全数为私营部门采购。执行运输任务的华航 CI701 航班于早上10点抵达马尼拉机场，中午前运抵临时仓库，并将在未来几日交付给各个私营部门。菲律宾卫生部主任瓦伦西亚博士等官员17号早晨在尼诺阿基诺国际机场接收150万剂中国科兴生物新冠疫苗。执行运输任务的苏武太平洋 5J671 于早上8点抵达马尼拉机场，该批次疫苗随后被运送临时仓库，并将在未来几日提供给各地疫苗接种点。疫苗事务负责人加维斯、卫生部长杜克和美国使馆代表等官员于16号和17号下午在尼诺阿基诺国际机场各接收160万剂强生新冠疫苗。执行运输任务的阿联酋航空 EK332 航班于下午4点半抵达马尼拉机场，两批疫苗随后被运往临时仓库，并将在未来几日提供给各地疫苗接种点。截至目前，菲律宾已经注射1400万剂新冠疫苗，其中近400万人已经完成2剂疫苗接种。Chinatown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Mariveles 镇以及苏武省拉布拉布市和苏武市过去一周新冠感染率最高。
Mariveles, Lapu-Lapu, and Cebu City had the highest COVID-19 infection rate in the past week, according to OCTA Research Group. 据菲龙网报道，菲律宾OCTA 研究小组表示，巴丹省马里维莱斯镇以及苏武省拉普拉普市和苏武市在过去一周为本国新冠感染率最高的地区。根据7月10号至16号的数据，马里维莱斯镇的感染人数从前一周的23人增加到57人，感染率来到非常高的1.85，而发病率也来到非常高的40.66。与此同时， 拉普拉普市的感染人数从前一周的29人增加到49人，感染率来到非常高的1.70，而发病率也来到较高的10.94。苏雾市的感染人数从前一周的72人增加到98人，感染率来到非常高的1.42，而发病率也来到中度的9.68。此外，伊朗市、达沃市、 卡扎延德奥罗市和塔贡市的重症监护病床使用率较高，分别为97%、95%、86%和86%。根据OCTA研究小组此前的报告，首都区7月6号至12号的新增新冠病例平均数比上周低2%，病毒基本传染数为0.93，平均每日发病率为每10万人4.59例，阳性率为6%。 每日平均新冠检测次数为2.2万次。Cntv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菲律宾公立学校开学日定为9月13日。 Basic education classes for next school year will officially begin on September 13. 据菲龙网报道，菲律宾教育部宣布， 2021至2022学年的课程将于今年9月13号开始。 非教育部表示，独特地总统批准教育部长莱昂纳尔·布里昂内斯的提议，最终选择了9月13号开课。受新冠肺炎疫情影响，下一学年全国仍将实施混合学习模式。总统尚未对试验性面对面授课发表评论。非教育部副部长圣安东尼奥表示，在实施混合学习的第一年，教育行业确实面临了一些问题和挑战， 但都在第一时间进行了调整和改进，做出了适当的调整，希望未来学年混合学习的实施会有所改善。他补充道，教育部预计不会有更多学生转学到公立学校，因为私立学校在实施混合学习方面也取得了一些进步。同时，对于去年难以支付学费的私立学校学生，政府已经向他们提供了帮助，因此他们不必转学到公立学校。 当被问及混合学习的第一年是否成功时，圣安东尼奥表示，该部门实现了确保学习连续性的使命。学校和老师基本上没有给学生不及格的分数，这意味着学生在上一学年有学到一定的东西。Cntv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休息一下广告之后，菲中新闻台马上回来。 Don't change your channel. Magbabalik pa ang Cntv pagkatapos ng ilang paalala. Coming up next. 德国洪灾遇难人数升至143人， 灾情蔓延巴伐利亚州。 Rescue operations have continued across the region in western Germany, hit by devastating flooding. 广告之后马上回来。 Don't change that channel, magbabalik po ang CNTV 菲中新闻台。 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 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Banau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 Hello, 老板啊，给我一盘炒面啊。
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了。欢迎继续收看菲中新闻台 CNTV， 我是 Candice Dan 陈静瑜。接下来我们将镜头转向国际方面。At bottom of the month, more global news。东京奥运会开幕在即，奥运村内首次有运动员感染新冠。A week before the opening ceremony, coronavirus turns up at Tokyo's Olympic Village。据中新社报道。日本官员7月18日表示，东京奥运村中两名运动员新冠检测呈阳性，这是东京奥运村内首次有运动员确诊新冠。就在一天前的17日，东京奥组委宣布，奥运村出现首例新冠病毒阳性病例。奥组委首席执行官武藤敏郎透露，该确诊病例并非参赛选手，入境日本时在机场的核酸检测结果呈阴性，但在之后奥运村内的每日筛查中被检测出阳性，目前已经被转移至奥运村外的酒店进行隔离治疗。东京奥组委此前决定，考虑到隐私等原因，入住奥运村的人员若新冠病毒检测呈阳性，将不公开其国籍和性别等个人信息。报道称，东京奥运会期间将有约 1.8 万人居住在奥运村，所以东京奥组委的此项决定引发日本民众质疑。国际奥委会主席巴赫17日表示，7月1日至16日有约1万5000名与奥运相关的境外人士入境日本，并接受了新冠病毒检测，其中阳性病例15例，比例约为 0.1%。巴赫称其为一个相当低的比例，同时这些人新冠检测呈阳性后立刻就会被隔离，不会对其他奥运参与者以及日本民众构成威胁。东京奥组委7月15日公布，一名海外来日本运动员感染了新冠病毒，这名运动员14日确诊时尚在接受为期14天的隔离，因此未曾前往奥运村。此前，来自乌干达和塞尔维亚等地的代表团在抵达日本后也曾出现确诊病例。据东京奥组委统计，16日当天共检测出与奥运相关的阳性病例15例，自7月1日以来，这一数字已达45例。Cntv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德国洪灾遇难人数升至143人。灾情蔓延巴伐利亚州。Rescue operations have continued across the region in western Germany, hit by devastating flooding. 据中新社报道，截止当地时间7月17号21点，德国洪灾造成的死亡人数已达143人。洪灾目前正从德国西部蔓延至南部。巴伐利亚州贝希特斯加登县当天已宣布进入灾难状态。近日来，持续强降雨造成的世纪洪灾已经在德国西部北威州和莱法州造成巨大破坏。17号当天，随着水位逐渐下降，救援人员继续在受灾地区搜寻幸存者。与此同时，不断有新发现的遇难者尸体。截至当晚21点，德国此次在洪灾中遇难人数已升至143人，仍有大量民众下落不明。警方统计，科隆以南的阿尔韦勒区约有98人死亡，数百民众仍失踪或失联。多个地区因水位高涨与外界交通中断，同时通讯不畅。随着降雨中心逐渐向德国南部和奥地利等地转移，著名旅游地国王湖所在地，德国南部巴伐利亚州上巴伐利亚行政区的贝希特斯加登县当天宣布进入灾难状态。洪水已造成大量泥石流，当地消防部门已经不堪重负。
政府呼吁民众避免待在地下室，同时不要上街。德国总理默克尔预定18号前往遭重创的莱茵兰普法尔茨州视察灾情。默克尔称，此次洪灾是一场国家悲剧，并承诺联邦政府将提供支持，帮助受灾地区重建和恢复。世界气象组织表示，气候变化增加了极端天气事件的频率，许多单一事件已经因全球变暖而变得更糟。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针对美国法官要求梦想生计划停止接受新申请，拜登表示失望。President Joe Biden promised to appeal a Texas judge's deeply disappointing ruling invalidating the ACA and urged Congress to take action. 据中新社报道，美国德州一名联邦法官7月16日作出判决，要求联邦政府停止接受同年抵美者暂缓遣返计划，又称梦想生计划的新申请，理由是该项目缺乏法律依据。美国总统拜登17日谴责该决定，称裁决令人深感失望，并表示司法部计划提出上诉。这一裁决是因德州等共和党领导的州要求所做出。法官哈宁要求拜登政府立即停止接受新的 DACA 申请，这将影响成千上万的青少年无证移民。不过哈宁并未要求联邦政府吊销已经通过 DACA 项目获得的60多万个工作许可，判决也未要求司法部对任何 DACA 的申请者或已获批者采取遣返或刑事行动。拜登在白宫发表的一份声明中表示， DACA 项目允许数十万年轻移民留在美国，在社区生活、学习和工作。他指出，法官的命令将数十万年轻移民置于一个不确定的未来中。拜登表示，司法部打算对这一决定提出上诉，以保护和巩固 DACA 项目。而且国土安全部计划在不久的将来发布一项关于 DACA 的拟议规则。拜登呼吁国会将该计划纳入法律，通过为梦想生提供获得公民身份的途径，来确保一个永久解决方案。这将为这些年轻人提供所需和应得的确定性和稳定性。梦想生计划2012年由奥巴马总统签署实施，旨在让年幼时被父母带入美国的青少年非法移民免于被遣返，并能合法获得工作。特朗普政府于2017年9月下令废除这一政策。拜登在就任的第二天就发布了一项行政命令，敦促国土安全部和司法部保护和加强 DACA 项目。 Chinatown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下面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天气。 Ilocos region Zambales, Bataan, Occidental Mindoro and Palawan will have monsoon rains. Metro Manila, Calabarzon and Western Visayas will have cloudy skies with scattered rain showers and thunderstormsMindanao and the rest of Visayas will have partly cloudy to cloudy skies with isolated rain showers or thunderstorms. 大明区今天的温度是24到31度，碧瑶是16到23度，苏武是25到31度，达沃是26到33度。And that is your latest weather forecast. 我是 Candice Dan 陈静瑜，祝大家有美好的一天。广告之后还有华社新闻，请不要转台。Magbabalik po ang CNTV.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Banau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
老板啊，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了。Ay nakatutok pa rin dito sa amin sa CNTV. Ako po si Candice Chen Jingyu. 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华社新闻。Ating alamin ang mga bagong kaganapan sa Filipino-Chinese community. Consul General Li Lin witnessed the virtual signing ceremony of the Strategic Cooperation Agreement between Hainan International Economic Cooperation and Exchange Association and the Davao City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驻达沃总领事莅临出席海南金促会与达沃工商会战略合作协议线上签署仪式。7月16日，驻达沃总领事莅临出席海南省对外经济合作交流促进会与达沃市工商会线上签署战略合作协议仪式暨两地经贸合作研讨会。海南省外事办公室部主任王磊、海南经促会会长柯元之、菲律宾第十一区教育、旅游、通信、工贸、工造等十部门负责人、达沃市政府部门官员和议员、达沃工商会会长马鲁莫特维德和国际关系委员会副会长林俊峰等双方政府和企业人员近五十人出席线上签约仪式和研讨会。李总领事简要介绍了海南和达沃的基本情况，并表示两个冉冉升起的城市的合作潜力无限。近年来，海南、达沃两地交流逐渐增加。在新冠肺炎疫情之前，双方互有团组访问，近期还实现了海口跨境电商出口包机首飞达沃。他希望海南经促会和达沃工商会战略合作协议的签署能成为今后两地经贸合作的重要平台，双方在会上开展的相关领域的研讨能成为今后两地扩大合作的重要起点。中国驻达沃总领馆愿为两地的友好交流与务实合作穿针引线。王磊副主任表示，海南省与菲律宾拥有友好交往的传统和悠久历史，与达沃市往来频繁，特别是今年在博鳌亚洲论坛期间召开的中国东盟省市长对话会上，达沃市市长沙拉杜特尔特以线上方式参加并做精彩发言，进一步深化双方交流。他介绍了海南自由贸易港建设取得的成就，希望双方借签约契机加强多领域合作，提高双方合作的层次和规模。海南经促会柯元之会长和达沃工商会会长 Maluma de Verde 代表双方签署战略合作协议，双方就建立日常联络沟通机制，加强信息分享，拓展合作领域，创新合作模式，推动双方经贸合作达成共识。合作协议签署后，双方还就海南和达沃在农林水产、能源基建、教育培训、文化旅游及携手抗疫等六个方面开展合作展开研讨。达沃市市长沙拉杜特尔特为该活动致贺信并派代表参会。 Cntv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 The Department of Foreign Affairs and Lianhua Qingwen Capsule Distributor Philippine Archipelago International Trading Corporation hosted a webinar on learning from the China COVID-19 experienceControl and Surge Prevention. 菲律宾外交部联合莲花清瘟胶囊进口商菲律宾群岛国际贸易公司举办主题为学习中国抗疫经验控制和防止激增的网络研讨会。7月13号，菲律宾外交部外交学院和菲律宾群岛国际贸易公司共同举办了一场主题为学习中国抗疫经验控制和防止激增的网络研讨会。参加此次研讨会的包括大使、地方政府官员、卫生官员、医院管理人员、卫生工作者和媒体。
网络研讨会邀请到四位主讲人，分别是天津中医药大学名誉校长、2020年8月人民英雄国家荣誉称号获得者张伯礼院士、中医药主任医师、博士生导师、河北省中西医结合医药研究院院长贾正华博士、本国国家抗疫工作组副总协调人测试沙皇迪松以及国家抗疫工作组追踪沙皇碧瑶市市长马家龙。节目首先由非外交部长洛欣致辞，他指出全球有超过400万人死亡和 1.86 亿人感染新冠肺炎，并且还在不断增加。本次网络研讨会强调知识共享是管理新冠肺炎最重要的合作形式之一，除非每个人都安全，否则没有人是安全的。马家龙市长讨论了碧瑶市的新冠案例以及他如何度过疫情，他讨论了主动的接触者追踪工作如何使他们控制疫情的传播，更重要的是他讨论了预防、检测、隔离、治疗和重新整合策略在切断传播链的重要性。他说合作对所有预防和控制工作的有效性至关重要。迪松部长报告了国家疫苗接种计划，他感谢中国外交部持续供应中国疫苗，该疫苗迄今仍是本国最大的新冠疫苗供应商，目前已收到采购的1100万剂和捐赠的100万剂。他感谢菲律宾群岛国际贸易公司作为卫星5号疫苗紧急使用授权持有人持续供应该疫苗。贾正华博士接着讨论中医药在中国呼吸道传染疾病防治中的应用。在他的演讲中，他根据附带疾病理论对新冠肺炎进行了分解，并讨论了如何通过中医的方法来治疗它。他提到的一种治疗方法是以在菲律宾各大药店广泛使用和销售的莲花清瘟胶囊。张伯礼院士解释为什么新冠肺炎被认为是世纪瘟疫，他强调了早期干预减少重症病例的重要性，以及中西医结合综合康复治疗和心理治疗来预防新冠肺炎后遗症的重要性。他还介绍了另一种在中国抗击新冠肺炎中广泛使用的中药宣肺败毒汤。菲律宾群岛国际贸易公司总裁胡林美智总结了网络研讨会并得出结论，两国在经验、政府政策和价值观方面肯定有相似之处。事实上，从所有专家那里得到的重要知识，包括早期干预与隔离用药是关键，中西医结合康复治疗都有助于提高治愈率和降低死亡率。是日的网络研讨会由陈雅文医学博士主持问答环节，张春雨担任主持人。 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The opening ceremony of the Overseas Chinese History Museum in Yonglingtown, Shishi Fujian was held. Mr. and Mrs. Billy Chua donated to the establishment of the museum. 福建石狮市永宁镇华侨历史纪念馆举行揭牌仪式，著名旅非企业家蔡金东、黄年年贤抗逆等捐献建馆基金。福建省石狮市永宁镇华侨历史纪念馆揭牌仪式于7月10号上午在永宁镇侨联大厦隆重举行。永宁镇华侨历史纪念馆的成功建立和圆满揭牌，得到了热心旅非华侨和各界人士的支持，纷纷捐献建馆基金，充分表现了广大海外乡亲对家乡的热爱以及各项事业的大力支持。爱国爱乡的旅非著名企业家蔡金东、菲律宾永宁镇联乡总会首届妇女委员会主任黄绵绵康里全家热心捐款支持历史纪念馆的建造，包括长子蔡清景、次子蔡清伟、长女蔡珍珍、次女蔡清斌、小女蔡玲玲共合捐10万元人民币。稍早热心家乡教育事业现任石狮市永宁镇教育促进会首届理监事会永远荣誉会长的蔡金东捐献永宁镇教育促进会50万人民币，又一次为家乡教育事业的发展倾注爱心，受到了镇侨联主席洪全克代表颁赠盾牌表扬。蔡金东现任石狮市永宁镇侨联永远名誉主席、石狮市永宁镇教育促进会首届理监事会永远荣誉会长、非华工商总会副理事长、菲律宾中国洪门进步党总部副理事长、非华泉州工会总商会副会长、菲律宾东升食品集团董事长、中国福建一诺食品有限公司董事局主席等要职。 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
以上是 CNTV 新闻的全部内容。You may also catch us on Facebook and YouTube at CNTV 菲中新闻台 as well as our website www.chinesenewstv.com。 你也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 CNTV Philippines。 感谢您今天的收看。 Ako po si Candice Tan, 陈静瑜。 Magkita kita po tayo muli bukas alas 9:30 ng gabi dito lang sa CNTV. This program was brought to you by 菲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菲华个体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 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